国庆节快乐，中国股票还有基金海外全线上涨。你看黄金周纳斯达克金融指数就涨了将近 12%， 中国龙 ETF 美股也是大涨。像90后啊00后跑步进场，准备赶上这波大牛市，节后大赚一笔。10月5号星期六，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古邦股市早播报。外面你看巴以啊，俄乌，红海办什么岛，过什么海，抬什么毒，做什么摊，拖什么钩，治什么财，一个都没少。你看这不，那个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就说了，以军袭击这黎巴嫩的平民导致那些伤亡，说完全不可接受，看到没，这是最强硬的措辞。再说土耳其那边也说了，以色列正不惜一切代价说讲这个战火要蔓延至整个中东。那位说这不就是扩大吗？对呀。再说阿盟嘛，说中东那边爆发地区性的这种战争的风险越来越高。你看这些事儿都在发酵啊。这不伊朗那边又说近期对以的这种军事行动说已经是最小的惩罚，如果有必要将继续。你看到没，就看那边以色列怎么样的回应了。这不美那边的大佬啊，老拜又说了，以色列说尚未决定如何回应伊朗的袭击，看起来那边还是不消停，所以这儿什么时候能爆雷呢？现在不是说的伊朗爆雷了，现在是以色列那边怎么动。那好，再说欧盟对中国电动车的这种反倾销税补贴现在已经通过了，他那个那不就是对咱这块又开始那个了吗？欧盟说2023年高科技产品进口大概是将近4800亿欧元，其中1/3来自于中国，这下的问题整清了。什么这个那个说又是反倾销税，什么调什么查呀，看起来就是为了限制咱们，这就是一个根本。那好，再说摩根大通又增持了海螺水泥 H 股啊，还有看准科技，还有这些紫金矿业，都是 H 股方面，这不是大家绕道来买中国的资产吗？那再说美国9月份非农就业数据增加了，现在是254,000人。那么说这不就又远超了预期吗？是啊，受这些影响，美国银行还有摩根大通将11月份美联储降息这个预期从50个基点现在说调整到25个基点，这是啥意思呢？难道这个脚步又要放缓吗？这个是取决于他们也是 GDP 什么 CPI 也取决于这些经济数据，关键就看通胀率了，现在正在爆。那好，再说隔夜外盘，美股是普涨，看美股倒涨，涨了 0.81， 纳指涨了 1.22， 标普也涨了 0.9， 科技股大型的啊多数都在上涨，我们中概股还是普涨，纳斯达克金融指数又涨了超过 3%。欧洲那面多数在上涨，原油74美元附近，黄金2670，黄金还给那高位横着呢，人民币我们是7.01，等了节后这面一开盘我们就直接破7，这个该多好。是啊，那出去花钱不就冲了吗？再说港股那面也是大涨，恒生指数涨了 2.82%， 恒生科技指数涨了 4.99%。 你看这个就是港股那边这根黄颜色线是11之前，你看11之后呢，这不又在上涨创新高吗？港股创新高，我们 A 股开盘是不是也可以弄一弄？是啊，现在的两市融资余额是不到1.4万亿，你等超过1.6万亿，达到1.8万亿，就证明有更多的人愿意加杠杆了。两市融资余额虽然说节前最后一个交易日增了200个亿，这还不够，如果说再增多一些，就证明人们的热情更高了。有人说这个两市融资余额就是像什么融资啊融券啊，现在资不好融，这个是关键，你看能不能放口子，如果这口子得放开，现在别看成交量啊都快到26,000亿了每天，那以后可能就是常态。你看现在资金不就是跑不进场吗？ H 股和 A 股这面外资都在往里涌。那好，说咱国内消息，2024年以来有97个人口小县开展了机构改革，已经取得了初步的成效。
因为说机构改革这是件大事儿。是啊，那再说房地产方面，预计全年新建商品房销售将回落到9.3亿平方米，同比下降了又是15%到18%。那位说这还真得刺激刺激，而且呢消息方面还得往出出一出，要不然的话这个房地产要是一拉胯，这本身呢 GDP 就直接受那个，因为房地产它的产业链长，假如10000亿能拉动后面120000亿，就这么多。好，那再说国庆假期入境游持续火爆，免签入境的都多了好几倍的这么种增长。那位说这外面来了是不是他们就得消费呀？不单是消费，人家来了呢旅旅游逛逛街，什么看长城吃烤鸭穿唐装，现在已经不局限这个了，人家来之后还讲究大的投资，给咱们带来企业呀等等。那好，再说上海调整高校毕业生参加本市招考等等，还有招聘，就这些东西。那位说这又是啥意思啊？就是把应届生扩大到2年内的范围，这不就还是在抢人才吗？那人们说这个应届毕业生如果扩大到2年范围，那这些毕业生啊，那个落户口会怎么样呢？如果落户也开了，那不就厉害了吗？是啊。那再说全国多景区迎来客流高峰，有部分景区都出现了门票售罄。你看再说山西那个朔州黑悟空取景地啊，旅游就是外卖这一项周环比增长了170%，这是啥意思啊？就是去玩的人多了，就是这意思。好，那说说咱的策略，现在最大的消息就是伊朗和以色列他们这个关系，那这个现在已经爆雷了，就看以那边怎么样去接招，然后伊朗这边如何去应对，那节后大盘怎么走，我们怎么应对呢？由于时间关系，我把它放到10月7号中午的策略会上来讲。我是古邦，喜欢的点赞加关注。另外今天中午呢，咱们还有小道加餐两个板块，就是大盘要想上涨，你不得有买的东西吗？尤其90后00后跑步进场不得买啥吗？好，我们今天中午的小道加餐板块分析，节目见。